跳，水手捐，救一救植物人，一二三，电子发票，水手捐，救一救植物人，电子发票，水手捐，救一救植物人， Go Go Go， 谢谢。发票都比钱还多，然后又常常因为那个很忽然很大张，然后就会卡到拉链，其实蛮困扰的。现在又多出了这个公益神器，可以直接不用拿发票，直接捐给我们，非常方便，而且是环保的。如果是没有收据发票的概念，因为我们马来西亚发票对我们来讲是收据而已。所以我来台湾的时候，我拿到的发票都是直接丢掉的。你有错失很多钱吗？对啊，有可能我曾经中过1000万，我也不知道啊。那之后呢，彤彤就跟我说是那个，对，然后我才会收起来。对啊，现在不用站在外面那么热，就会直接在店里面直接捐。对，真的很棒，是一样。台湾就是这个很方便。那如果电子那个发票都把它变成电子发票，然后大家都这样一起来使用的话，它是一个非常便利跟得上潮流的行动。对。